阮看到。我老子念，我咧叫拍题啊。全家仅他会写字，弱势小五童自信求修铁皮屋，五十志工伸援手。云林县台子乡鼎溪村村长日前收到一封字体歪斜的信，希望有善心人士可以帮他们修房子。写信的是小五男童，外籍妈妈在他小时候就抛弃他回印尼，爸爸患有精神官能症，因酒驾累犯入狱服刑中，目前跟高龄的曾祖母、阿嬷及生病有两三次寻短记录的姑姑，四个人相依为命，靠曾祖母每月7000元的老人年金与每月3000元的低收入补助，总共约10000元过日子。以前房子还可以，两三个礼拜前要修理家里会漏水，然后里面有蟑螂。男童阿嬷原本会在铁皮屋内帮人修改衣服、贴补家用，后来因铁皮屋年久失修会漏水，阿嬷无法在里边工作，来到田里捡地瓜或菜回家勉强糊口。后来阿嬷身体不好，无法再去田里拾穗。全家唯一会写字的男童，不得不写信向村长求援。总共报名的35位义工，那实际到场的大概50多名来自全国各地的志工，10月8号上午7点来到男童家，花了10个半小时，帮男童重建搭新的铁皮屋，并增建一个新的临时厕所。此外，募得共10万元的搬修善款，还剩下13000元。也全都给男童一家人当生活费。看到房子修好了，男童与阿嬷都很开心，一家人终于有个可以遮风避雨的住所。很高兴。动物新闻云林报道。